此举差矣，君不见卑作楚地囚，何日秦庭哭？血锁人徒。前辈，此举哪里不对？此举乃是那剑客借着酒兴散发肌肤弹匣而歌，曲调无比快哉，何来这凄凄之音？竟还有此种奏法，晚辈受教了。前辈是否还记得此曲的后半阙？时间久矣，曲子我记不清了，只记得那日长安城内妖邪魔鬼横行，士兵丢盔弃甲，以康平司之人竟突然出现，我和那剑客被妖邪重重包围，且战且退。唉，那日之事实在复杂，我又口拙不善言辞，让我想想如何道来。这么说吧，那日我与剑客正斩杀妖邪，长安城正妖乱鬼怪横行，后又加入一康平司之人。对了，那康平司之人我似在朝中见过，之后急不择言，望见谅。你我都已是逝者，全可慢慢述说。方才你提到长安城之妖乱，不妨就从那妖乱说起。此话在理，那我就从那妖乱说起吧。长安城时有妖邪作祟，传系平卢节度使安禄山所为。天宝十三年末，又传玄宗将离城入蜀，城中大乱，百姓逃散。救命！进去，走长安地下水道，百姓都在下头，走东西向通济渠撤。君不见卑作楚地囚，何日秦庭哭？大都守将现在何处？已随御驾离城。天子巡剑阁，楚皇守扶风，让他住口！君不见去国仇夜郎投身窜荒谷，杀杀！李先生，尼谷的第九守还未成，来此作甚？何日允了赠诗与你？来日便知。走。受死！来得正好，正要寻你们这些叛徒。就让这满城尸骨来送你们上路。我在朝中见过你，曾与将军有数面之缘，过城门，露天庭，封将军麾下，只可惜封将军已逝。方才那妖邪说什么叛徒？曾听闻康平司与贵妃娘娘的干系，难道你们还与那叛贼安禄山？我等非你此间之人，将军还是管好你们大唐之事。你来日接回御驾，再率兵破你们阵。唉，壮士心飞扬，落日空叹息。长安已陷，我们还要守在这城中吗？听闻诏令加急，那人却全然不知吗？常时还在记着那守城将军。你可觉得那人有意？私以为与我等无异。听见那雁鸣之声了吗？果然呢、离群心断绝，一去无时还。君不见去国仇野狼，投身窜荒谷，呜呼哀哉！
若不是记着他高唱的几句尼古，恐怕我什么都忘了。好啊，好一曲狂歌。你是说这曲子是因尼古而合？莫非那狂歌的剑客？他必不是凡人，否则康平斯也不会出手救他。康平斯为何执着于一剑客的性命？何人知道？总归那剑客非同寻常。初次见那剑客是在潼关。潼关，接湖。想起那日之事，一股急火便烧遍心头。且等我静下心来，才可说得清楚。尉迟，再吹一曲吧，莫让他心急。忠而被谤，将军不惜死而惜士卒之命，何罪之有？将军冤哉，呜呼冤哉！我要告诉你们那日究竟发生了何事，让天下人尽知将军之冤。天宝十四载，屠月念八，先知弃闪守关，恶贼西逝。玄宗律，随则边令程西出潼关护戎，掣肘于军政者也。长安日远，夜见无由，潼关烽火，臣情不暇。休要拦我！拦你作甚？若你真救下冯长青，也算是救了这礼堂，我还能安逸周游几年。不过是会你一声，敲响了那鼓，你也未必会如愿。东尉，将军在营中，让开。高将军正在营中监斩，都尉不能过。监斩？同席共枕，紫袍之夜，十来年过命的交情，到头一道口谕就能刀戈相见？呸！我还得救将军，你就在这儿睡会儿吧。要这么，你可谁都来不及救。用那边的机关。用那边的机关，兵分两路，我用战鼓诱引他们出来，你到机关旁准备，待时机一到，就启动机关将他们困于城门之外。好。什么声音？看来都被鼓声吸引过来了。我也是时候离开了，接下来就看你的了，显于都尉。高先知何在？大夫尚未受责，承受君主，请大夫复行。我退，罪也；辞不辞，然以我为剪裁兵粮及赐物等，则污我也。上是天，下是地，兵士皆在，足下岂不知乎？冯公，我所引拔，幼太无为节度，今与公同死，其命于？高将军，忠魂一骨，错于攻节，一腔孤勇，难护大唐。高将军，封将军，当您把我在尸堆里捡出来的那天起，这条命就是您的。可惜，还没为您效死，您却先行一步。鲜于超没什么能做的，就只能立誓。我鲜于超定要诛尽天下无宁。败将高峰已诛，余孽安敢妄为？来人，解除机关，把这妄徒拿下。
你们全都该死！将军，自今日起，世间再无谢玉超。冤枉！冤枉！高将军冤枉，风将军冤枉啊！高峰二人因意束手就擒，谢玉超因意化作人屠。打了那么多的功夫，可大明宫那一道手谕便翻转了百年时局。哼，宿命还真是难以改变。宿命都是自己选的路。哎，酒怎么没了？一共就带了这些。既然先生故事讲完了，不若歇息一会儿，待明日我取后重来。酒肆之内还能空杯了？我见你就是无力不起。这样不是还欠你一首泥鼓吗？酒来诗成。李先生，此地的酒比宫中可差远了，您也饮得下？有酒便语，没有就滚，莫在此处碍眼扰了诗兴。好好好，您请。生者为过客，死者为归人，天地一逆旅，同悲万古尘。月吐空岛药，扶桑已成新。白骨既无言，青松岂知春。好一句，天地一逆旅，同悲万古尘。生者为过客，死者为归人，竟是如此，竟是如此。此去中后续不全是剑客狂歌，还有西关冤魂的哀嚎啊。原来此曲中乃是一段如此不堪的回忆。将军冤枉啊，我显于朝身负累累血债，自是死不足惜，可那中将良人不该遭此冤屈。苍天有眼无珠，就由我来替天行道，杀尽天下不义之徒。生者夺其命，死者噬其魂，可我阴恨生邪，不得已化身血锁人屠，妄杀无辜之人，留下半生罪孽。化身人屠，但不是说尼古能做风魔？